在物质与科技共同发展的今天，许多上班族面临着体重增加的问题，甚至连健康也因此受到了严重影响。许多人选择去健身房锻炼，但日常繁重的工作下很难坚持下去。那么，有没有什么绿色安全的减肥方式呢？今天我们为您推荐一种绿色减肥方法，其是阴阳针灸减肥，简单易学，包教包会。中医治病讲究辨证治疗，对待一个病症，首先要辨证是实症还是虚症。如果是虚症就用补法，如果是实症就用剂法。比如人参是一味补气的中药，可用于虚症，而大黄就是一味泻下的中药，可用于实症。针灸疗法是中医治法中的一个重要组成部分，因此针灸补法和针灸泻法针对的也是虚症与实症。如实症就用针灸泻法，虚症就用针灸补法。其实针灸采用独特的配穴方法，无痛无感针法，通过疏通经络、补气健脾的方法，促进自身元气来消耗，化解多余脂肪，达到减肥、收紧、保健调理同步进行的目的。阴阳针灸促进人体多余脂肪转化成糖并消耗掉，不会引起低血糖，原因是脂肪也是营养转化成糖，进而被人体吸收代谢或者转化成脂肪，供人身维持正常消耗。其实阴阳针灸在减肥的同时，还可以调理脂肪粒、脾胃病、内分泌失调、气血失和、空调病、偏头痛、便平油、黄褐斑、肝斑等。不相信看这里，其实阴阳针灸法减肥反馈现场教学。一、即是阴阳针灸概况。二、其实阴阳针灸针法脾胃时盛行，食胖阴针，脾虚痰浊行虚胖阳针，肝气郁结行阴针，肾精亏损行阳针，气虚行阳针。三、针灸减肥系列瘦面颈部、含瘦脸、瘦双下巴、瘦下颚、瘦腮帮、瘦颈部等，瘦上身部、含去除后颈部、大椎部的赘肉和隆起的包块，去除肩部、肩胛部、上背部多余的脂肪和肌肉，去除乳房上的小乳赘肉等，瘦中部、含腹部、瘦腰部、瘦胯部、瘦臀部、瘦四肢，含瘦上肢蝴蝶袖、瘦下肢大腿小腿、瘦全身，含去除全身各个部位的赘肉和减轻重量，达到标准体重和身材。四、面部系列、眉眼系列，含去眼袋、填补眼部凹陷、去肿眼泡、上眼皮提升、眼角提升、小眼睛做大、欧式眼、去黑眼圈等。面部提升系列，含颈部、下巴、面颊、嘴角、鼻翼、眼角、上眼皮、额头等整体提升。面部矫正系列，对国字脸、梨形脸、偏脸等畸形脸的矫正。面部雕塑系列，含隆鼻、瘦脸、瘦下颚、瘦颈部、填补面部凹陷等。丰美系列，丰脸、丰颈部、丰下巴、丰太阳、丰唇、丰手、丰眼部凹陷、丰面颊凹陷等。五、美体体雕系列，美胸，提升和丰满下垂萎缩的乳房，使其丰满和挺拔，薄背，去除背部多余的脂肪和肌肉，雕臀，提升下垂的臀部，增长腿部的长度，缩小臀部和胯部，收紧松弛的臀胯部，使臀部紧俏浑圆。全身及局部矫正，对全身的各部位进行雕塑和造型，可达到和实现魔鬼身材的曲线美。六、美容系列，祛斑、祛痘、祛红血丝、脱敏、退红、祛黑鼻头、祛扁平疣、汗管瘤、美白、嫩肤、眉手等。七、其实阴阳针灸的饮食配合及相关疑问解答，主讲专家杰小丽，中推签约针灸授课专家，中推专家委员会委员，多年来一直从事美容行业，专注于美容、减肥、丰胸方面的研究，临床近十余年总结出了阴阳针灸减肥疗法、面部微雕及无痛针灸丰胸技术，受到业内广泛好评，专职针对美容养生机构的培训教学多年，受到学员广泛赞誉。五、研修方式及证书。一、由谢小丽老师亲自授课，手把手临床辅导，研修班以教学与实战相结合，保证每个学员都可以独立临床操作。
二、传授绝学绝技，传承精粹，学习技术简单易学，强调易复制、易推广，现场学习，掌握精髓，保证学员易学即用，学有所得。三、研修班结束经考核合格，授予中国针灸推拿协会中英文对照结业证书。四、经中推联合医学研究院决定，所有参会人员均颁发研究院结业证书，可以作为就业上岗的参考证明。五、在中推研究院同一专家主讲同一个课程期间，可持中推结业证书免费复习。六、学员可收集整理临床病例，现场在开课时与授课专家现场交流。七、免费远程指导，临床操作遇到任何问题，微信群随时联系老师或者群内学员互相交流，快速解决。六、注意事项。一、部分课程禁止拍照录像，在工作人员通知后仍有拍照录像行为的学员，一经发现取消研修资格。具体课程范围由工作人员进行课前通知。二、学员禁止宣传一切跟课程无关的内容，禁止以看病、调理等名义恶意盗取学员信息，拉拢学员私下交易，骗取学员钱财，情况一经发现取消研修资格以及复习资格，费用不退，涉嫌违法的移送司法机构处理。三、开课期间遵循上课纪律，视课堂情况对具体手法操作进行全屏投影，投影期间服从工作人员安排。四、如出现课堂纠纷，在不影响老师正常授课的前提下，可及时拨打投诉电话进行咨询，投诉投诉电话由工作人员课前公布。五、中推联合医学研究院对于课程相关宣传网站、微信等保留解释权，具体费用及报名细节以本文件为主。七、有关费用与报名方式。一、每位参会者收取研修费3800元，包括资料费、证书费。二、食宿协助安排，住宿每人每天大概50到100元不等，餐费每人每天大概20到30元不等。减肥班开课了，你来不来？2018年6月21日到25日21日报道，深圳明咨询电话173101268934。陈林主任备注自己的名字与要学习课程，温馨提示，提前办理会员证费用优惠10%。